梦洋洋，我们又见面啦！今天的任务呢是把这个旧柜子给拆掉。这个柜子配套的床呢已经被人拆走了，现在就差这个柜子，把这个柜子给拆走就行了。以为这个柜子是1.8米的柜子呢，结果量了一下，这个柜子竟然2.2米，简直太占地方了。这个柜子呢质量没有任何问题，就是年代太久远了。刷了墙之后和整体风格越来越不搭配了，所以找人把它给拆除了。这个柜子呢是原来的房主留下来的，他也没有带走，在这里呢也比较碍事，所以只能找人把这些给拆除了，这样我可以有更大的地方放其他的东西。本来我想分开来施工的，结果今天还有过来装空调的。空调呢我也是在实体店买的。要不然你要这个2599，他俩错了。这个低你要就最低2599，这个你要给你2799，他俩错200块钱。现在你用这个机性价比更高一点。它俩有啥不一样？这个机节能效果比那个节能效果不是都是1级能效吗？都是1级。你是录视频呢还是？录视频。都是1级能效吗？都是1级。那为什么都是1级能效？这个就更省电一些。这个低压缩机电机比那要更好一点，它带 CS 节能模式。这个就是因为我那个是多层，5楼的话有那个高空作业费没有？有。多少钱？100是吧？支架40是吧？现在呢，他们这会儿正在拆除防盗网。原来这个地方呢，你们应该知道有防盗网的。如果不把防盗网拆了的情况下，他们得把它锯开。这个房间呢，也需要拆除防盗网，不然空调主机没办法装。这种防盗网呢，是以前那种老式的防盗网，好多都已经生锈了。大家都给我拆除了，回来想装新的防盗网的情况下可以再装。另外一个屋呢，我让它给切割了一下，因为我现在安装的是2台新空调和1台旧空调，还有一个屋没有买空调呢，因为资金比较紧张，先买2台用着吧。刚才我听师傅说这种防盗网还可以卖废品呢，好吧，我都不知道。因为现在什么都需要花钱，所以我也得节约成本。以前能用的就将就着用，实在看不顺眼的我才会把它给换掉的。所以空调呢，我现在只买了2台。客厅那台空调呢是妹妹资助我的，她也买没多久，所以拿过来让我用。没办法呀，花钱的地方还有很多，所以我必须得精打细算了。就这样，我还觉得我很多东西都买贵了。我刚才出去买东西了，回来妹妹跟我说，装空调的师傅呢给我的墙上打了个洞，我新刷的墙啊成这个样子了。算了，他们也不容易，也就不扣他们钱了。刚才装空调的师傅跟我说，在网上买的空调呢和在实体店买的空调都差不多。真的是这样子吗？但是我在实体店，店员跟我说，他们一般和京东的价钱是一样的。京东这个空调的报价也是2799，我也不知道自己买贵了没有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。